是减肥中的日本人。今天是不太需要拍成影片的一道菜，汤锅的豆芽菜和调味料搅拌就做好的非常合乎口味的一道菜。我前几天早上一起床，觉得左边的耳朵非常痛，所以马上去看医生。他看耳朵的灰尘里面发现了一颗白白的东西，用机器洗很久，才出来一个长得很像石头的东西，是猫砂。后来我设了监视器看我睡眠的状况，半夜的时候，猫咪过来站在枕头上大大长长的尾巴完全放在我的脸上，可能是这个时候进来的，你也要小心一点。饭，想吃饭，很好吃诶，微微的甜味，整体来说很合风味的日本家庭料理的标准配备，好吃诶，好脆。